民兵到三洲寄导弹，想要在世界占有一席之地，那就得靠实力说话。一枚导弹小到炸毁一艘船，大到足以将一个国家的城市夷为平地，而这完全取决于该导弹的威力。于是洲际导弹一度成为各国研发的重点，不仅是中美俄超级大国正刻苦钻研进行一流导弹比拼，英法印也在努力研制当中。而我们都知道，超过8000公里射程的导弹才算得上名副其实的洲际导弹。现阶段来看，似乎只有中美俄国家的洲际导弹能拿得上台面，毕竟也都是数一数二的超级大国。随着各国军工业的进步，洲际导弹的最大射程也在逐步提升，同时也成为衡量的标准。首先看看美国最有名望的灭兵三洲际导弹，据数据显示，该导弹的最大射程达到 1.25 万公里。曾在一次导弹试验中，民兵三进入大气层后的末端速度达到马赫数为 27， 这在当时引起很大的轰动。这也意味着在这种速度下是没有任何反制措施的，连防导系统都无可奈何。俄罗斯洲际导弹，其实说到俄罗斯，虽然目前俄罗斯在各方面与美国相比有所欠缺，但是终究还是有前苏联的支撑，让俄罗斯的军事实力也不能让人小看。据7月19日的报道显示，俄罗斯已经研制出世界级的萨尔马特洲际导弹，甚至有一枚灭一城市的夸张说法。俄军透露，该导弹的最大射程达到 1.6 万公里，还能携带10个核弹头，每个弹头的威力足以让世人惊叹。最后来说说中国，虽然在研究导弹方面起步较晚，但其发展速度不容小觑。目前中国东风系列洲际导弹可是众人皆知的，其中东风负31和东风41尤为被国民看中。东风负31的最大射程达到 1.127 万公里，东风41的最大射程达到 1.4 万公里，对比于美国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同时俄罗斯的萨尔马特洲际导弹已被发现，容易暴露目标，而我国洲际导弹采用机动装置发射，更加灵活，可随时转移，给对手出其不备。网传东风41有美国网友表示，美国最应该担心的是过多的依赖中国制造，以中国现有的规模，就算不用发射导弹，在经济方面中国同样可以击败美国。还有美国人说，美国应该对中国表示感谢，在我看来美国就是一个失败者。还有甚者表示，中国导弹可以瞄准整个美国。总的来说，中国能有现在的发展是相当不错的，作为后来居上的国家，在未来军事舞台上一定能更加强大，尽龙责任。